你知道吗？在非洲一个与世隔绝的小镇上，物价是其他地区的3到10倍，一瓶矿泉水5000多，500块钱只能买一杯红豆。虽然来这消费的都是当地的乡绅土豪，但店主的服务态度特别差，爱买不买，因为这间奢侈品杂货铺售卖的东西都是空运过来的。这种小型飞机每次差不多能运送2吨的物资，由于降落在非铺装路面上，经常会发生各种事故，而这个机场的塔台更是处处弥漫着未完工的气息。唯一高科技的玩意儿就是这部电台，而旁边的这台电脑是空管用来玩扫雷的。每当有飞机要降落的时候，就会通知保安驱散前来提货的人群。不驱散还好，一驱散胡乱跑，小镇8万多人口的物资全靠每天4趟的小飞机，就没有什么办法能降低运费吗？有，但是效率相当的感人。小镇与世隔绝的主要原因就是因为陆运交通极其不便。自行车和摩托车虽然一次也能运200公斤货物，摩托车还好，自行车驮着200多斤货，几十公里要走上一周的时间，行走的每一步都异常的艰难。相比较小飞机1小时2吨的运力，指望自行车运送物资，小镇的8万人口估计早早就饿得剩下8000。白天的时候路上人多车多，自行车不仅要避让各种机动车，有时候还会被自己的同类误伤。为了提高效率赚取更多的法郎，头铁的黑子哥会在晚上行动。兄弟俩已经推着自行车在泥浆里挣扎了3天，就是为了运一车平价的物资回去卖掉。俩人用这种方式养家糊口已经好多年。这只鸡变 over 了吗？哦，不是，他只是睡着了。黑子哥的自行车驮着250公斤的货物，本来想借着夜色行进的快一些，此刻又偏偏下起了雨，一个踉跄还把油桶里的棕榈油洒了出来。黑子哥心疼的把地上的油捧进桶里。是的，这些油是拿来吃的，并且赶夜路的时候还可以做成一个经久不息的火把，从南走到北，从白走到黑。这个与世隔绝也正发生着改变。当地的一些民间组织自发成立了一个工程队，对坑洼的土路进行修缮，但是他们吭哧吭哧地修缮好几天，卡车只要一经过，路面马上就会变成炮弹坑，这将会变成死循环。在刚果金一个几乎与世隔绝的小镇上，人们已经开始恐慌。这个小镇已经连续3周买不到汽油了，而运油的卡车此时距小镇仅有60公里。此时前方的一座木桥让司机慌了神，这台8驱的德国军用卡车能过得去吗？随车的黑子哥跑下来查看，木桥的主梁已经断裂悬浮在中间，如果贸然前进的话，轻则掏钱救援，重则车毁人亡。当地的村民已经在桥的旁边挖了一个小道，大车可以通过小道直接从河里开到对面，但是需要支付村民过河费。随行的黑子哥直接急眼了，操，老子在城里过大桥都不花钱，走你一个破路还问价。命司机直接开着卡车闯下去，到河中间的时候司机要万分的小心，千万不能抛锚于此。刚才已经跟村民起了冲突，如果此时抛锚需要帮忙的话，村民肯定会狠狠地讹他们一笔，不出意外的话就要出意外了。走到河对岸，上坡的时候车子卡在了坡道上，电土轰油都不好使。此刻司机决定倒回河里重新搏一把，起步直接2档7000转，不出意外的话这回可能就没有意外。车子刮着旁边的杂草稳步向上，准备来救援挣钱的村民裤子都脱了。你就给我看这个，随行的伙计们嗨得不行，一分钱没花顺利的过河，前面会有又平又直的大马路出现吗？并不会，对司机来说这条河只是噩梦的开端。为了能运送更多的货物，这台产自1978年的卡车上超载了大概2吨多，这也就导致这个重达30几吨的大家伙在泥泞的丛林土路上更加笨重。如果不出意外的话就要出意外了。卡车准备冲刺一个深坑的时候，冲到一半直接失速，此时距目的地只有几公里的路程，司机赶紧下车查看。伙计们凭借自己的经验判断，问题应该不大，分分钟就能解决。10个小时之后，终于把这台大家伙修好。此时已经是凌晨1点多，黑子哥们也钻到车底，美美的进入了梦乡。第二天中午，黑子哥们终于带着汽油来到了小镇，镇上仅有的一个加油站已经被围得水泄不通，期盼3周的汽油终于到位，而这一卡车的汽油第二天就已经销售一空。由于昨天卡车卸完货已经离开，加油站随即又找了一台卡车拉着空桶去运油，这台卡车将遭遇何种意外呢？这台军用卡车停在了一个非洲小镇，黑子哥一个踉跄下了车，他今天的任务是带上空桶去60公里外的地方把汽油运回来。小镇已经断油3周了，虽然昨天运来了一车，但是瞬间就被卖空。小镇的人外出要么花300多美刀坐小型飞机，要么花10美刀坐货运卡车，大部分人还是会选择乘坐货运卡车的经济舱。如果舍得花20美刀的话，货车头等舱欢迎您。卡车带着油站老板的祝福出发了，还没出小镇就遇到了麻烦，前方拖拉机坏掉不能动弹。黑子哥一看，老子的8×8军用卡车不是吃素的，直接从旁边的草沟里迂回了过去。第一难算是过去了，紧接着就是第二难，没事，咱有8×8，进到丛林。经济舱的乘客看来是后悔了，冷冷的树叶胡乱的在脸上拍，如果刚才多掏10美刀坐进头等舱就不会这样。每到一个村子，黑子哥就会停下来看能不能拉些需要运送的货物或者要出门的乘客，正好这几个黑子哥的单缸柴油机拉缸需要维修，6个黑子哥外加1个辅助，
费老劲把这台重达200多公斤的机器抬到车上，远处突然传来了熙攘的吵闹，原来随车的黑子哥和当地的一个酒鬼干了起来。佛伯勒此时也来到了现场，经过一波深入的交流，赔礼道歉，可以把自己的伙计领走了。此时好像天公不作美，货车迎着小雨再度出发。经济舱坐着的老太太忽然歇斯底里的大笑起来，原来在当地有个说法，大笑可以消除厄运，不出意外的话就要出意外了。货车再次经过半米多深的车辙坑，没事儿，咱有8×8，但这次好像8驱也不顶用了，底盘被凸起的路面顶起来，8轮腾空，没有附着力，就是16驱也使不上劲。随行的黑子哥表示这都小问题，分分钟就能把车救出来。晚上11点，此时黑子哥们拎着铁锹已经挖了6个多小时，救援工作没有一丝进展。刚才大笑的老太太也不笑了，她实在等不及了，决定徒步走完剩下的40公里。第二天林间中午，终于在黑子哥们不懈的努力下，卡车往前挪动了呀2米，黑子哥们也不再磨洋工，继续挖。终于在下午2点的时候，卡车成功脱困，往前开了几个小时之后，接上了那个大笑的老太太。白白走了一晚上路没有睡觉的老太太，显然已经笑不出来。3天以后，经历各种磨难的卡车终于到达目的地，黑子哥得把这些空桶灌满汽油，运回出发时候的小镇。在此祝他一路顺风。